欢迎来到404档案馆，在这里我们一起穿越中国数字高墙。5月9日，推特用户李老师不是你老师分享了一则匿名网友投稿，多图显示长沙某高校开展的意识形态安全教育将部分社会公知、高校教师、文艺人士、媒体记者等指为引号煽风点火的偏激少数，甚至还点名了红星新闻、澎湃新闻、新京报、上游新闻等官方性质的媒体。这一意识形态工作专题培训还将美国认定为我国意识形态安全最大外部风险源，教育学生美方意识形态渗透的手段和危害。而教案中提到的艾卫卫、毛宇士、任志强、周世峰四人因流亡、养老、坐监、受监视的原因未在中文互联网上活跃，这也显示出该份教案的内容可能过时。教案还将四家有一定相对自由倾向的媒体批为引号爆料揭黑、造谣生事，但这些媒体本质上都是隶属于中国宣传部门管辖下的半官方媒体，这也足以看出其政治立场的极端化。一些网友在推特上进行评论，一位网友评论说，在极左眼里是人都在自己右手边，另一位网友则说，一边号称行的是光明大道，一边严谨传播拍照，真把学生当弱智了。还有网友评论说，澎湃新闻、红星新闻基本上算是红得不能再红的媒体了，可能凡是报道中国国内不利消息的媒体都可以算是反动媒体。中国数字时代 CDT 致力于记录和传播中文互联网上被审查的信息以及人们与审查对抗的努力，欢迎大家通过电报 Telegram 平台向我们投稿，为记录和对抗中国网络审查做出你的贡献。投稿地址请见文字简介，阅读更多内容请访问我们的网站cdt.media.